这个呢，财福不重于也啊，这就要开半夏泻心汤。那半夏泻心汤怎么来的？后面有5个泻心汤在等到诸位哈。那诸位去学这个泻心汤，我们怎么处方啊？基本上这个脾症、心下痞哈，结胸、早阴呢，起因都是被伤寒误下，不应该被攻下，才会产生结胸，才会产生心下痞。痞症出现的时候，就是平常肠胃就不好的人。这个3餐不按时吃，这个是常常延后吃，然后或者是吃东西不是很好的东西，或者本来肠胃就有问题的，比如说应该是桂枝汤，应该是麻黄汤，结果来不及攻表，就被人家误下了，对不对？好，表邪下陷，造成心下痞。肠胃很好的人反而不会有心下痞，这就是结胸还有痞的区分点。所以结胸呢，我刚刚讲我们分上和下，上面往上走，通往上走的时候，诸位只要问他，通往上走大行胸丸。好，通往下直接下去，我们上堂课才介绍过嘛。好，大行胸汤，满而不痛的心下痞。好，诸位看下面我们的半夏泻心汤。这个半夏泻心汤呢，首先看我们把4个东西拿出，人参、甘草、红枣，好，干姜，先把它拿出来。干姜、甘草、人参、红枣，这是张仲景用在滋补。我在跟滋阴的时候，张仲景很喜欢滋阴的药，用的时候就用人参。人参最轻的。生姜、甘草、大枣，比较加中级的呢，白芍、生姜、甘草、大枣，加重呢，人参还是生姜、甘草、大枣，这个就是张仲景的补药啊。张仲景不用其他的补药，因为经方呢，我们所谓经方是什么？治病的经典之方，它是绝对处方，是治病用的，所以经方很少使用温补强补的药，它不用。补药可以用哦，因为将来伤寒经过很强了，你们身体很好，对不对？因为你们表症一进来就去掉啦，你就根本没有病。没有病的时候，你可以吃补，吃补的时候就是其他药你可以参酌了啊。这个张仲景没有说要你吃补，张仲景用的补药是我们因为病情发展造成病人的肠胃津液不够了嘛，所以才会使用的。那心下痞症呢，就是被误下了嘛，本来应该发表，结果误下了，对不对？肠胃津液不够了，所以我们人参。甘草，这个时候你看甘草我们在治疗肠胃的时候，我们一般用生甘草，不用炙甘草。当我们发现病人有寒的时候，我们才会用到炙甘草。心脏不够力的时候，人参我们生甘草呢，甘草生用，这个有几个好处。第一个，甘草能够蓄水，因为老师我们排水都来不及，还在蓄水，这是甘草第一个功能是蓄水功能，生甘草。因为你肠胃津液没有了嘛，我们希望补进去的津液能够蓄在里面，所以人参放上去的时候，我们就不用炙甘草，我们用生甘草，把它蓄到第一个功能。第二个，甘草本身呢解毒，按照《神农本草经》，它要解百毒。诸位老姐，我们一定要相信我们老祖宗讲的话因为当那个年代，因为《本草经》都几千年前的东西，谁管你什么有多少毒吧？因为百就是很多嘛，对不对？就是食物的毒。他并没有说这个甘草要去解这个 cocaine， 对不对？或者是什么，说不定可以解这还有西药的毒，他并没有讲对吧？那个时候以那个时代背景来说，就是吃坏的食物的毒。所以说我们在治疗表症、治疗肠胃病的时候，一定要担心，如果这个人肠胃本来就不好，那可是他也不能不吃饭啊。那如果吃饭下去消化不好，如果停在肠胃里面停很久，这个食物坏死掉了。对不对？你有没有办法把冰箱放到肚子里面去？不可能嘛，这个没有温度，所以肠胃那个会容易坏死掉。坏死掉的话，我们用甘草在里面解百毒，能够把我们人体就不会有甘草在里面，这个病人的身体就不会受到食物的毒的影响。所以当你在解毒这个东西的时候，所以《太卢药录》这本书很重要，可是偏偏这本书没了。实际上这就是在治症。当我们这个你在想，当你在处方的时候，治肠胃的时候，有时候用炙甘。现在用生甘草，以前别的汤方用炙甘草，像桂枝汤炙甘草。你这个生甘草在治肠胃的时候，光是炙跟生两个它的考虑的出发点的时候，你就可以知道它有多稠密。经方非常的稠密。那西药管你的，你如果喉咙扁桃腺发炎，抗生素丢下去，它才管你胃好不好嘞？你第二天吃的胃很不舒服，医生我吃你的药胃很不舒服，好了，胃乳液，好了，这个就结束了。其实还没有结束那个病人并没有好。经方就不是这样的，一开始就考虑到，不管你只要肠胃不好的，肠胃有问题的，我们都用生甘草，蓄水，这样的话津液就会补回去。那干姜呢，就是胃里面寒的，我们用干姜，干姜能够温中。半夏泻心汤呢，里面的主要半夏、黄芩、黄连。黄芩是3钱的话，黄连是1钱，这里有黄芩、黄连加个半夏。
半夏的主要的目的呢，因为他认为胃周围有水，呕吐有恶心，这个胃的周围呢，周围不在胃里面，周围呢有水结到这边，好，有水结到这边，用半夏。所以小柴胡汤里面我们会用半夏。小柴胡汤是用在胃跟脾中间有一些网络网膜，三焦有网，对不对？我们用柴胡加半夏，所以半夏的主要功能是把好围绕在胃的周围的水排掉。如果这个水是在胃里面，干姜排掉了；如果是有寒还有水，我们把干姜跟生姜并用，就可以把胃里面的水排掉。那你要在胃里面排水的时候，你会不会再加生甘草下去？你不是神经病吗？我们要排水，你就再加甘草。所以我们甘草有蓄水的功能，所以我们排水肿的时候，我们都不用甘草，因为甘草会把水累积起来。我们这要排水，就开了药还得把水聚在一起。这个半夏泻心汤哈，就是表邪下了以后，并且跑到肠胃里面来。半夏泻心汤呢，除了我们刚刚介绍的甘草以外呢，黄芩跟黄连。后面呢，诸位会遇到很多地方，张仲景都在用黄芩、黄连一般来说，黄芩我们用3钱，黄连用1钱，这是3、1嘛半夏。所以你如果说半夏呢利水把胃周围的水排掉，我们用半夏的主要的症状一定是病人不渴。在经方呢，从头到尾，当病人跟医生说我嘴很渴，你就不要用半夏了，我不渴你才可以用半夏。所以它同样是止呕恶心呕吐，但是它不渴不渴。那黄芩呢，黄连这个是去热的药，黄连呢比较能够去解，它是解毒嘛，黄连解百毒，它解血里面的毒素。那黄芩呢解的是三焦淋巴系统里面肝胆方面的三焦方面的热毒过热本身中医就给它定义为毒，就是说你东西累积在那边排不出去，我们要想办法疏通它，就会想用到黄芩。黄芩后面也会用到很多，我在这个我们到时候我们再讲。那在这个处方里面呢，诸位看那水1斗煮6升，比如说你10碗水去煮成6碗，把渣丢掉，再去煮成3碗温服1升，日3服早中晚饭前吃。我们治疗肠胃方面的病，大部分呢都是空腹的时候吃那这个汤剂呢，张仲景用汤，如果诸位很忙没有时间煮汤，用粉剂也可以粉剂对肠胃很好，很快速的可以到。主要的症状呢，因为里面有热，看舌头最清楚了看这个舌苔上面是黄的黄丝的舌苔就代表胃里面的气所以你如果舌苔很黄很厚，就可以开始吃黄芩黄连了，就可以随时就要把这个湿热去掉。我们人呢不可以极寒也不可以极热，所以在寒热中间调整的时候我们在一发觉到有一点热，我们就把它去掉，不要等到大热我们再去所以小毛病开始我们就调整。那如果是黄但是很干很燥，这就不是黄芩黄连了，这就是石膏因为里面是燥热嘛，胃里面燥热，这个时候我们就要用石膏。所以从舌苔也可以分辨出来什么时候用黄芩黄连，什么时候我们要开石膏这也可以看得出来。那这个是处方呢，是张仲景开的第一个专门治疗肠胃的处方专门治疗很有名的半夏泻心汤。这个165条，太阳和少阳病，本来呢太阳少阳病你可以用柴胡桂枝汤，是不是太阳少阳病啦？柴胡桂枝汤。甚而至于你说老师我不要用柴胡也可以啦，这两个如果病症都出现的时候，应该是和解跟发一点点汗，所以柴胡桂枝汤。而反下之，成为结胸的时候，心下边下利不止，水浆不下，其人心烦这是比较危险的症状。因为呢当你出现结胸的时候，应该是便秘的，表邪下陷的，你攻下来的时候成为结胸，病人是便秘，根本是没有大便的。所以我们的结胸的大陷胸小陷胸，我们会有大黄跟芒硝，对不对？应该都。那这个病人呢是结胸非常的硬，这个胃下方非常的边硬这个是这个边嘛，边就是硬，在人呢你胸腔的地方，肚脐小腹的地方，这个非常的硬邦邦的，
结果呢，病人还下痢，应该是便秘才对，便秘才对症，你就可以开大青熊汤。那当然是痛处往下走，大青熊汤。如果是他现在不是没有便秘，反而是下痢，不对，好，水浆又吃不下去，病人不断的在下痢，不断的在流失津液。那你说补他吃饭喝点米粥什么，又喝不下去，上面没有办法补充下去，下面又不断的流失，中间又卡到那个硬块在这个地方，其人心烦。一开始烦躁就代表危险了，代表危险。后面有没有处方？这厥阴篇有处方，这里就告诉你，如果说你没有处理得好，而反下次会造成这个问题。所以你下次你如果看到一个病人呢，什么下痢啦，胃又痛，对不对？下痢，然后喝水又喝不下去，你说你说你一定吃西药，他说我不是，我从来不吃西药，那糟糕，我们错了，对不对？那你前面医生是谁？他说我是找谁去？然后我前面是感冒发烧，结果呢，我一吃完他的药，拉肚子，拉得很凶。那我原来就有便秘嘛，医生决定给我先通大便再说。结果呢，我就变成这样子了，前医之过，这就是前医之过。可以从这边判断。我们后面有处方可以治疗，这个看起来就是胰脏癌。我先跟你讲免得你到时候你知道你现在老师后面处方是什么？干姜、黄芩、黄连、人参汤证4味药，后面还是那个厥阴篇里面的干姜、黄芩、黄连、人参汤，有没有？干姜和黄芩、黄连并用。这个呢，所以有空你翻到后面就看厥阴篇有没有吐又痢有没有？166条，脉浮而紧老师是浮而紧是伤寒，结果呢被攻下了，病反入里而作痞，按之则自奴但气皮也，就是按它软软的，里面软软的没有东西。那结胸的话不能按你不要按它都在痛，你按它更痛，拒按。好，那是结胸，这是我们区分诊断上面区分它是心下痞还是结胸，所以结胸跟痞都是表症没有开发表的药被误下造成的。这个是条辨的意思。这个167条，太阳中风本来是桂枝汤症，病人呢有下痢有呕逆，记得我们一定要先解表再攻它。这个病人已经有下痢呕逆的时候，我们解表的时候，你那个有下痢，你不会说再用承气汤去攻它。也就是说可能下痢呢是邪热痢，用葛荨连汤或怎么样子，一定要先解表，要确定没有表症，我们再去治理症，这是伤寒论的原则。如果这个人呢汗一直流出来，发作有时的时候好，有的时候不好，头痛、心下痞、鞭满、引胁下痛、呕及短气、汗出不恶寒者，是表解以胃合也。石枣汤表症呢没有了，因为这石枣汤也是被误下，也是误下的一种。一旦发表就没有发表，被误下，就病人出现这种现象。石枣汤的现象呢，这是我用的很多的，我常常在用石枣汤。病人呢出现的是汗出不恶寒，完全没有寒症，是一派热症，完全是热症。你如果石枣汤，你就拿10个枣子煮在一起，那是刷牙漱口的那不是这个意思石枣汤呢，我们又名朱雀汤，因为我们以红枣为主。那历史上很多名家他把朱雀汤误解，他说没有，有的人说没有朱雀汤，朱雀汤是什么？或者有人说参丝朱雀汤，它是用什么？实际上不是，朱雀汤指的就是石枣汤，因为它有红枣。为什么要用？原因诸位可以看石枣汤的处方，我来写。石枣汤的处方呢，里面是甘穗、原花、大戟，剂量使用的时候1/3钱，这也是1/3钱、1/3钱，3个加起来是1钱。重量如果是来说的话，3个都是同样等量，但是容积原花最轻，所以原花会比较多一点点。有的人远看那个原花太多了，是不是量错了？没有，因为原花是花，它比较轻那甘穗这种都是根，它比较重，所以甘穗原花那个大戟一点点，原花是比较多一点，实际上比例上是相等的，这就是我最常用的比例。给石枣汤的时候1剂，不要给它多你说老师这个石枣汤这个药很少没关系，我们给他个5副，给他2副都嫌多，给他1副就好了。吃完以后回来看好了没有，没好再给第2剂，一定要管制，一定要管制我一再警告你要管制，千万不可以说哎呀那个医生给我2副，我这副吃完非常好，我再吃第2副，太过了不得了了。那大限也到，其实没有大限到，只是比较很难过而已我是让你紧张一下。那石枣汤主要的使用的时机呢，辨证是什么时候？第一个，肺里面积水。老师你怎么知道他肺积水？主要的症状，半坐不得卧，中医讲症。病人呢坐在那里不能躺下去，你说
你躺下去会什么感觉？哦，不行，躺下去就咳嗽啊，咳不止，水就往上冲。那你坐在那边会比较好，对，坐在那边至少不咳，但是呢，胸下非常的痛，横到一圈痛，就是沿着肋边痛，看起来像结胸，那不是结胸，也是边满啦、硬满，好，但是它会引斜下痛。结胸呢是在正中间正胸下，如果痛往下移就是大行胸汤，痛往上走大行胸丸。它的痛是引两肋痛，因为它在肺的下方，好，所以那个肺里面积水会用到石枣汤，肋间积水又不一样了。好，那我们会介绍金匮的时候，我们会有一个甘水半夏汤，好，那个是我在跟诸位介绍。这里呢介绍的是石枣汤，那石枣汤呢是用粉剂生用，打粉，通通是粉剂。比如说你现在看到病人是石枣汤啊，你开给他叫他回家吃，你已经错了，你跟他说拿到不要吃，明天早上6点钟开始吃，淡服。张仲景说啊，要早上吃，平淡的时候差不多6点钟空腹吃。你空腹吃，因为石枣汤非常的峻，一吃下去以后上吐下泻。你如果吃饱了东西，食物堵在胃里面，上吐下泻，如果是你岳母，那你真的是完蛋了，搞不好一口气就嗝到回不过来，过不来了，那你这下更惨，对不对？所以说你那个上吐下泻很危险。如果你胃里面有食物在里面的时候，哈，胃里面没有肠壁，它不会动，就是胃里面。那胃里面有食物在里面，一冲上来梗到喉咙这边，呼吸呼不过来，就这个梗死了。你要是对症了，吃的时间不对，所以一定是平淡6点钟。那不要吃东西，吃一剂下去大概维持3个小时。为什么叫石枣汤？你这3味药的粉剂抓到手上面，10颗红枣，你也不要真的去算1、2、3、4、5、6，拿那么龟毛哈，一票你可以弄多一点，怕胃伤到，你可以15个、20个没有关系，好，不要算真的算10个，也没有那么固执嘛哈。红枣汤要把枣打碎。打碎以后去煮，那个才会煮粘稠嘛，哈，你可以2碗煮1碗，3碗煮1碗都没有关系。那你看这个病人啊，病人说我吞这个药粉，我没有办法吞下去，要很多的水才可以，那你就给它煮浓一点嘛，煮多一点，对不对？我一点点水就可以把这药粉吞下去，所以看个人。讲食并不是真的是食，好，红枣呢，它煮起来的时候非常黏，所以它可以取代胃的液，好，而且红枣呢能够和中，好，什么叫和中？这个甘水盐花大吉都是碱性的，胃里面是酸的。那结果你如果说我们开石枣汤开对了，没有开红枣下去，他光是吃甘水盐花大吉不得了了。一吃完的时候，肺积水去掉了，胃很痛，为什么？整个胃壁贴在一起，整个胃壁连在一起，津液完全没有。所以我们开下去用的时候，甘水盐花大吉，然后你用红枣汤配合这个吃下去的时候，它把这个红枣就可以把碱和酸分开来。所以病人上吐下泻的时候，哇，你知道那个怎么吐了？我都跟病人说哈，你那个厕所平常的哈，你马桶坐在这边，那个洗手台是不是在这边？都是这样子的，对不对？好，平在这边的省空间嘛哈，很少人说马桶坐在那边，洗手台就在前面，对不对？我就跟病人说，你转过来，嘴巴对着洗手台，好，那个屁股坐到马桶上，这样吐，上吐下泻，那真的是那个弹出来的时候飙出来的，挡都挡不住，喷出来。还喷到墙上啊，后面下来，那个肛门那边跟水龙头打开一样，6个小时大概跑6次到7次，石枣汤清水出来，肺里面水清干净以后，清干净以后，不会再回头啊。你如果不要，我要去抽，好，你去抽，抽完又回来，越抽肺的容积越小，血回来越来越多。这个时候抽过以后再用石枣汤去攻不出来，还是可以攻出来，但是效果就没有那么好，完全没有动过，一剂就出来了。好，一剂就出来。好，那为什么老师为什么要去水要去那么快？第一个，这个水是冷水，这个我们讲这样子哈，肺是法向天嘛，天上有水啊，可是云气才是正水，是好的水。你有没有看到一个游泳池在天上飘？那很危险啦，对，那是水啊，很危险，打它掉到你头上，对不对？很危险。所以说水不应该在天上的，现在水在天上是冷水在天上，好，所以赶快要排掉，不然水生万物。你如果不排掉，它一个感冒就是pneumonia，肺炎啊，还有这个什么好肺病啊，或者是肺癌啊，什么都来了。那个寄生虫什么都来了，因为是水嘛，水生万物都需要水，好，所以要很迅捷的把它排掉。好，那石枣汤是唯一处方，肺里面积水。那这个我曾经有一个这个病人哈，我是这回去找他，上次他治好，他人就不见了。那我想他的原因，他这个人喜欢打撞球，那就在那边打撞球。这个人素有中湿，就是很胖嘛，肚子很大，那个湿很盛的人，他打撞球然后就喝啤酒。打撞球的时候，可能那一天呢，
那一天刚好冷气坏掉，他平常都没事啊，那天冷气坏掉，打的时候一直流汗，流汗的时候喝啤酒下去，他的流汗的时候，我们有中湿肚子很大、湿很顺的人呢，流汗出来的时候，肠胃的经液没有动啊，里面你越流汗，那个湿会越来越黏嘛，堵在里面，就喝水下去，喝水下去，含水下去，梗在里面，根本没有办法气化，没有办法气化，水就回逆，回逆的时候就跑到肺里面去了，所以他从来他也没有说表证，他是美国人啦，也没有说伤寒表证或中风表证，然后被人家攻下，他也不懂这些啊。他一来我一看石岛汤证，对吧？他就在走，还说我很不舒服，我这个中间苦满，我不能坐，我不能躺下，一躺下就是咳嗽。然后呢，这个好很难过，坐卧不适，然后又咳嗽很厉害，可是我又没有发高烧，他是一直在陈述，他很急嘛，很难过，一直在陈述的时候，我心里就在想。他在跟我要石岛汤，他继续讲就在真相有没有？然后开1剂给他，就好了，1剂就好。好，我跟他说上吐下泻，你们没有得过那个病，你不知道。他说什么样子难过我都愿意，好像太难过了。就他吐泻的时候，太太很紧张啊，可是看到很可怕，实际上病人说不要跑，好舒服啊。然后讲完我这一吐一下，他就跑到厕所去，那个挡不住的。好，那你要记得。对着马桶，屁股坐的马桶上，对着 sink， 好，来不及，不然的话你来不及啊。这边在下，这边要吐，一看在旁边，对不对？你这样飙就是那么快哦。所以我已经告诉你，你说老师你有没有讲得很过？没有过，你等到用你就知道。好，那你没有跟病人讲清楚的时候，病人会恨你，他喷的那个浴室到处都是，好，可是很舒服，非常舒服，好，所以里面内症，如果他的病呢，可能是肝硬化、肝癌。但是它只要出现石岛汤证，你都可以用。如果不是石岛汤证，你还不能用啊！记得我的话，但坐不得卧，一定要到那个阶段，胸下痞边，及短气，呼吸非常短，气下不去。这个时候，而且呢，汗出不恶寒的，不断的流汗。诸位记得，如果是这个地方有个重点，很多医生没有注意到，因为我们研究天气看相的就会注意到，如果他是流汗，就是一般的水汗。这个石岛汤下去就解决了。他如果流的是油汗，油的，这是元阳元气要完蛋。所以病人在死之前，你摸他脸，油的，油过了就走掉了。所以你早上起来啊，那个鼻子怎么是油黏的，脸上很多油，这是你的气，阳气所以你洗掉。如果你洗掉不会回来了，就差不多了，这是阳气。所以汗出石岛汤证就是流汗，没有关系，好，可以下。这时候确定的时候可以下，如果它是油脂出来，这个已经危在旦夕了，这个石岛汤不要下了。下去的话，他对不对？一口就梗到，他说你杀他的，好，所以说这也不对症，你也不用去了。当我们严格去区分肝岁、大戟、原花的时候，这个肝岁呢，这个药它是去水，力量非常的强，去肺。还有子宫里面的水，肺周围。原花，等一下我们先讲大戟。如果是水在三焦油网里面，三焦系统里面有积水，这个时候我们会去用这个大戟。原花呢也是去水，去腹部的积水，胸腹中间的水。原花完全是去水。这个肝水可以去水，但是肝水呢，主力呢，我们用肝水是要它的低肝的效果是什么？得到石岛汤证，或者是肝水半夏汤证，或者是肝水大黄汤证，大部分都是痰水聚结在里面。那如果还遇到痰水还有热3个结在里面，就是结胸嘛，所以我们会用到肝水大黄，这个芒硝，对不对？就不会用到这个什么原花大戟。这个原花大戟肝水3个用的时候，一定是肺里面肺的积水在底下，这个整个很凶邪的。当病在表的时候，刚开始是伤寒的时候，我们用麻黄汤解表，结果呢，医生不懂啊，5、6天以后呢，病再进变成小青龙汤。小青龙汤症的时候，病人出现的心象有水气。我们小青龙汤是使用在表寒、里寒的时候用的。所谓表寒，就是病人全身关节痛，恶寒，脉浮紧，对不对？那里寒呢，舌苔是白的，然后口不渴，然后咳嗽出来是痰是白痰。我们表寒里寒小青龙汤。小青龙汤呢，结果失治没有治好，陷下去变结胸。这是汤方，这个在临床上小青龙汤失治的时候，当你误下或者怎么样，就变成结胸。
那石枣汤呢，跟这个桂枝汤一样，桂枝汤呢是你吃了桂枝汤以后呢，用稀饭一点点稀饭，醉的稀饭慢慢喝下去，让它发一点汗出来，微汗，好，皮肤表面一点点汗是最好的汗。石枣汤你发完汗以后，这个不是上吐下泻以后，你不要马上吃啊，等它不是有发3个小时上吐下泻，上吐下泻完了以后，病人的胃的缓下去，代表药力都过去了。这个时候要喝那个面煮那个稀饭，或者是煮那个面煮的比较烂，好，那你什么都调味料都不要放，可以放一点点海盐，一点点好调一点味，不要放油的东西。一般来说，我们刚刚发过汗或者是吐下了以后呢，尽量不要吃肉类的东西。肉类的东西呢，你吃的时候，因为这个时候胃不是消化不是很好，会有伏热，会有伏热的现象。也就是说，过2天好，病人很好了，但是还会有一点发烧的现象回来，会有伏热的现象。实际上呢，病是已经去了，是因为发汗或者吐下的时候，病人有吃到肉类，好，所以说整个伤寒论看起来好像是这个吃素的会比较好。可是张仲景在后面精卫出了一个什么当归生姜羊肉汤，好，我教大家怎么煮羊肉汤，好，这个张仲景教我们要吃羊肉，好，这个所以也各有利弊。这是石枣汤，所以诸位呢，只要对症石枣汤下手，不要怕，这个很好辩证，非常好辩证的，好。